参见家主，少主找到了。阿月，你确定林少年他是我儿子吗？回禀家主，今日确实是您的儿子，这是亲子鉴定报告。玉儿，他现在过得怎么样？宁威那世界神号榜第一，手眼通天，富可敌国，但是少主流浪在外这些年，过得很差，现在可苏安奈的这身子。哎。 今天之内，我要让海州所有酒店的主人都叫秦羽。是。罗尚，讨厌。制服配黑丝。 小李人挺会玩啊，罗先生，您的外卖到了，房门口就行。来，宝贝儿，我们继续。哎呀，陪天就成精，一看就不是自己。罗少，门还没关呢，你去帮人家把丝袜拿进来。你不是一直想看人家穿吗？好啊。 不是让你滚吗？你站这儿干什么？是谁呀，亲爱的？主人，对得起我吗？秦羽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跟踪我？主人，这不会就是你说的那个废物老公吧？我这些年累死累活的送外卖，我就是为了让你过上更好的生活。你。 给我戴帽子！你跟别的男人开房，还不是怪你没本事？一个没爹没妈的野种，也配说我？你要是能拿出来50万给我弟当彩礼，我用着别的男人吗？你为了你弟，你就可以跟别的男人开房？你还有没有点道德底线？你跟我喊什么喊？我就这一个弟弟，我帮衬他难道不是应该的吗？你要是有本事多赚点钱给我，至于有今天吗？ 再说，我不可能一辈子跟你过苦日子吧？我可以寻找更好的生活。你弟上大学，我出去；你弟把别人肚子搞大了，我出的医药费。我辛辛苦苦攒的钱，我买的车才开了一天就被你弟开走了。为了你弟，我现在还在租房子，我的血都被你们家吸干了，我做的还不够吗？我还不够吗？真的，臭送外卖的，谁给你的胆子，敢在我面前叫唤？ 我看上你媳妇儿，那是你的荣幸。识相的话，赶紧滚，别打扰我性命。秦羽，快滚吧！罗少可是五洲酒店的总经理，年薪百万，他只要随便动动手指，你就别想。我们离婚吧。不行。我的血都被你们家吸干了，我做的还不够吗？我还不够吗？ 不行，他要离就离呗。罗少，他要是跟我离婚，谁给我弟凑那50万彩礼钱？宝贝儿，你跟了我还抽那点钱，我帮你就是了。罗少，你说真的，你骗我？只要你把我伺候的舒服了，别说50万了，100万都车得起。你放心，保证把你伺候的舒舒服服。 钱对你来说就这么重要？为了钱，你什么都可以干；为了供养你弟，你连脸都不要了。那是我弟，我愿意。你以为要不是因为你还能赚点钱，我会跟你过日子吗？拿着它滚吧！原来你早就准备好。 像不像一条狗啊？你说，穷有罪吗？穷人就活该受欺负吗？啊！你说话呀你！
少主，您终于醒了。少主，你认错人了吧？少主，请看，这是你与家主的亲子鉴定报告。您父亲秦海生是神哈榜排名第一的大人物，您是他唯一的儿子。不可能，我要是有这么厉害的老爹，我还至于在孤儿院长大？您幼时遭遇家族内斗，被奸人拐走，家主一直锲而不舍的寻找，直到现在才找到你。这张卡是家主给您的见面礼，里面有500亿。500亿？您可以随便花。 这点小事都处理不好，要你没有什么用。不好意思，少主，家主命令我在一天内把海州所有的酒店都过户到您的名下，现在出了点小问题，我需要去处理一下。这是我的名片，您有什么需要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可能是骗我。 也没什么值得可骗的呀。哟，秦宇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你该不会是后悔跟我离婚，在这待了一晚上，打算挽回我吧？做男人做到这份上，我真替你窝囊啊！你想多了，我昨天喝醉了酒，刚好住在这儿。秦宇，你什么时候学会吹牛了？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。 海州酒店是你能住得起，这里最普通的一间房，住一晚上的钱，你送半个月的外卖都赚。没准他就喜欢站在门口偷听。你们这对狗男女就不怕遭报应吗？浪费劲干嘛？吵什么吵什么？投诉电话都快把前台打炸了。嗯，呀，楼上怎么是您呢？老严啊，你们这酒店这安保也太松了吧？ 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让进？这不影响心情吗？哎，我的错，我的错，回头啊，我一定加强管理。来人，把这送外卖的给我打出去！你凭什么跟我走？我是送外卖的，没错，但我也是你们酒店的客人。秦宇，死到临头还装呢！保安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哎，等等，你叫秦宇？你叫秦宇？是啊，你昨晚住的是888的至尊套房吗？ 秦宇，对不起，是我用意不是泰山，本来要给您送合同的，哪成想出了这档子事儿啊！说的竟然是真的，我真有一个神豪附近。不可能，他就是个孤儿，连50万的房子钱都拿不出来，他怎么可能有豪华大酒店呢？孤儿？是啊，我跟他在一起快3年。 他什么样我不清楚，他就是一个没爹没娘的野种，一个彻头彻尾的废物。哼，老严，这世界上同名同姓的人可多了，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，可别被忽悠了。好啊，差点让你给我蒙了，你敢糊弄我，看我今天不扒了你的皮！来人，给我打出去！ 住手！谁给你的勾当，少主？谁给你的勾当，少主？少主，对不起，属下来晚了。没事。好啊，秦宇，原来你在外面作用。 还费尽心思演了这么一出戏，连少主都不敬，让我还人间呢！少主，这些人你打算怎么处置？不知者无罪，你他妈的教训！秦宇，你个没良心的东西，竟然敢这样打我！是你自作孽不可活。少主，那个女人就是您的前妻吗？都过去了。少主。
您住在哪里？我让人把这个季度的高定衣服给您送过去。不用麻烦了，我自己随便买几件就好。可是，金月，我现在虽然有一个神豪父亲，但我还是更向往小人物的普通生活。嘿。 姨，你为什么不换一个新包啊？我有的用就行，新书包给你呗，好好学习啊。嗯。刘姨好像要过生日了，给她买个礼物吧。送外卖的。 你干什么呢？我脏了你赔得起吗？这是楚文轩的朋友。楚文轩，你把钱给我，我不给。宁月和我说了，只要我去他店里帮他买包冲液体，他就答应做我女朋友。这钱你不能动，这是我给刘姨的。是。清雨，你长本事了是吧？竟然敢欺负我弟弟，这家里以后的一切都是我弟，拿点零花钱不正常吗？流氓，你看什么呢？ 流氓，你看什么呢？给我滚出去！哦，你误会了，我一个长辈要过生日，我想给他选个包。你走错门了吧？我们这可是奢侈品店，买东西可是要验资的，只有年收入过百万的人才消费得起。你有那个资本吗？我第一次来，我不知道这儿的规矩，要不你帮我查一下，看我有没有这个资格。等着吧。 你这破卡根本就识别不了，我现在命令你出去。不应该啊，难道秦月给错卡了？像你这样的人啊，我见多了，没钱还出来装逼，哎，不就是想吸引我的注意吗？我可没那个闲工夫搭理你这个臭流氓。我怎么就臭流氓了？你一进来就色眯眯的盯着我看，哎，我又不傻，你想买包是假，想搭讪是真。我没有，我是经理，你快来啊！ 有人在咱们店里捣乱，就你在我店里捣乱啊！啊，那我赶出去。我说你们听不听得懂人话呀？我都说了，我是来买包的，我也配合你们进行验资了。经理，你别跟他胡说，他那个卡是假卡，都识别不出来。先生，方便给我看一下你手中这张银行卡？哎呦！ 竟然是世界上只有两张的神豪卡！经理，什么卡？先生，我们店呀，也是神豪集团旗下的。有神豪卡的贵宾啊，在我们店里所有的消费都是免费的，并且可以为您送货上门。 南城孤儿院能送吗？任意地址都可以。好，这个不要，剩下的所有大包送到南城孤儿院，就说是秦宇送。哎，好的好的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经理，这个人到底是什么身份啊？哎呦，差点被你害死，你知不知道？ 神豪卡呀，世界上只有两张，一张在神豪集团董事长、世界神豪榜第一的大人物手里，另一张啊，则是他的继承人。你说他是什么身份？哎呀，你说我差点因为你得罪这么一个大人物，你说你是不是得好好补偿补偿我呀？经理，我有男朋友了。 少拿那个废物当借口，你还小女子，还不知道你啊，既当婊子又想立牌坊，不就是想靠第一次傍个有钱人吗？你不看看自己的境界，除了我，还有谁能看得上你啊？刚刚那个人就色眯眯的一直盯着我的胸口看。
我给你个机会接近他，你要是成功了，可千万不能忘了我啊！好啊，请问是秦雨晴先生吗？我是沈莹莹，由于我的失误，给您带来了不好的消费体验。为了表达歉意，我特意在海州酒店订了房间，希望你能给我一个补过的机会。不用了。 楚然，取完东西，我们就再无瓜葛了。秦玉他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，他敢打你？是跟他一起的那个女人打的，罗少也被他抓走了，不知道现在又联系上了。那50万取出来没有？我查过了，那卡里根本就没有钱，估计是罗少给错了。你这个猪脑子，白让人给睡了。 现在没钱，怎么给你弟凑彩礼钱？还不是怪那个秦宇，要不是他得罪罗少，钱早就凑够了。那这钱得让他出。妈，你都离婚了，能给我钱吗？他不是海州酒店老板吗？他不给，咱就去闹，看他还怎么做生意。你们敢去，可别怪我不念旧情。你们敢去。 可别怪我不念旧情，秦宇，你是回来跟我认错，请我复婚的吗？复婚也可以，答应我一个条件，先传我50万给我弟当彩礼，再让那个女人跪下给我认错，否则我是不会原谅。你凭什么以为我不愿意娶个浪子？秦宇，你怎么说话呢？谁年轻的时候没犯过错？你身为男人，连这点度量都没有吗？听话。 好好跟然然道个歉，妈保证然然以后一定好好跟你过日子。希望你儿子以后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劝他有点度量。秦宇，你就不能盼我弟点好吗？你妈劝我的时候你就，我说你弟两句你就憋不住了。我只不过是犯了每个女人都有可能会犯的错误，你至于因为这么一点小事置我们的感情于不顾吗？我们之间的感情是你自己作美的。 我回来拿我自己的东西，闪开！秦宇，我给你脸了是不是？你不就是一个被女人包养的小白脸吗？有什么好得意的？你要是还识趣，赶紧给我装50万，500万，不然我就去酒店闹，让人都知道你是一个吃软饭的小白脸。你可以试试。 妈，你看他，蠢货，连个男人都拴不住。喂，文轩，文轩，妈，我姐到底能不能帮我凑够彩礼啊？莹莹都生我气了。你先好好哄着莹莹，妈保证一定按时凑够彩礼。抓紧啊！我姐不是离婚了吗？你让她再给我找个姐夫不就完事儿了吗？到时候我姐嫁妆正好给我当彩礼。好，我先挂了啊。 妈，然然，妈也是为了你好。你就文轩这么一个弟弟，你不帮他，以后谁给你撑腰啊？妈，我知道了，我肯定会想办法帮文轩筹够彩礼钱的。莹莹，你这顾客是不是脑子有病啊？买这么多奢侈品送到孤儿院？哎。 要不我们偷拿几件出去卖，反正这么多，他们也看不出来。楚文轩，你能不能有点脑子？买得起这么多奢侈品的人，是我们能得罪得起的吗？你是想害死我吗？哎，莹莹，你别生气，我这不是想快一点凑齐咱们彩礼钱吗？莹莹，告诉你个事情，我姐和我那个废物钱姐夫离婚了，等我新姐夫的彩礼钱到账，我就去你家提亲。哎，秦月，海州酒店那边你盯着。 我担心楚然他家可能会去闹事。齐先生，你来啦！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，那些工人粗手粗脚的，我不放心，所以就亲自送过来了。秦月，今天怎么没见你穿你那件臭烘烘的外卖服啊？莹莹，他就是我和你说的被我姐甩掉的那个废物钱姐夫。这些奢侈品不会都是你买的吧？果然是傍上富婆了，难怪会和我姐离婚。文轩，你怎么这么跟姐夫说话呢？太没礼貌了！莹莹，你怎么还帮着他说话呢？他就是一个没爹没妈的野种。
赶紧给姐夫道歉。莹莹，赶紧道歉，要不然我再也不理你了。对不起，姐夫。哎，别叫这么亲热，我跟他姐已经离婚了，况且我们之间也没有很熟悉。青雨，别给脸不要脸。文轩，别闹，我还有点事儿，你先回去吧。我。雨哥，我可以这么叫你吗？是小雨吗？刘姨，是我，我来看你。哎呦，这就是你媳妇啊？嗯，结婚这么多年，才想起来带媳妇来看我。不是，刘姨，之前我跟雨哥工作忙，现在有空了，不就立刻过来看您了？然然，我想这个周末去看一下刘姨。他又不是我妈，我凭什么去看？然然，要是没有刘姨，我早就饿死了。况且我们都结婚了，应该去探望。跟我没关系，你爱去自己去，我不去。啊，宇哥知道您过生日了，特意给您买的礼物。小雨，下次可不许买礼物。我知道你们小两口子过日子也不容易。没花多少钱。刘姨，这是我跟宇哥的一点心意。知道你们孝顺，快进屋，姨给你们倒水去。哎，我不管你打的什么主意，但还是很谢谢你今天帮我哄刘姨开心。我打的什么主意你还不知道吗？姐夫，我都说了别矫情。宇哥，刘姨现在已经把我当儿媳妇了，正好你单身，我们要不要将错？收起你的小心思，我没空陪你玩。死直男。楚然，都怪你拿捏不住秦宇那个废物，现在好了，莹莹都不理我了。文轩，你怎么了？你那个废物前夫从莹莹店里买了一车子奢侈品，全送到了孤儿院。莹莹还因为我骂她不理我。你们结婚那么多年，我也没见过她给你花这么多钱啊。你说什么？你说怨不怨你？你要是没离婚，现在哪有那么多事儿？行了，一家人吵吵嚷嚷像什么样子，要怪就怪那个秦宇，一个野种藏得还挺深，估计算计我们家已经很久了，没拿我们当自己人。然然，你先给你弟2万，让他先去哄哄莹莹。妈，我没有那么多钱了。姐，秦宇送到孤儿院那个包一个都要好几十万呢，我看孤儿院那个刘姨挺好说话的，要不你去要回来。你就说你是秦宇的老婆，他不敢不还呢。去要包，他要是敢不给，咱就闹他个天翻地覆。喂，少主，楚然他们一家去孤儿院闹事了。什么？刘烨，你没受伤吧？小雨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买东西那些钱到底是哪来的？白天那姑娘是谁？他们为什么说你背着媳妇抱富婆？咱虽然人穷，志可不能短呐。刘姨，我是您带大的，我什么人您还不清楚吗？我亲生父亲联系我了，他是神豪集团的董事长，他们说的那个富婆其实是我父亲派给我的助理。神豪集团，世界第一有钱的那个？对，刘姨，我们有钱了，以后谁也不敢再欺负我们。刘姨下手，客气。莹莹，这50万哪是给你的彩礼，这包你也拿去背。这包不是宇哥给刘姨买的吗？我姐把包全要回来了，给你的彩礼啊，就是卖包的钱，还剩下一部分，我准备啊再给你买个代步车。什么？莹莹，你嫁过来就等着享福吧。切，明明这包都是我抢过的，一件都没有。哼，你们一家的良心都被狗吃了吗？你们一家的良心都被狗吃了吗？喊什么喊？你吓到莹莹了。秦宇，你有没有点规矩？
不请自来就算了，你会不会敲门？没爹没妈的野种，又是没教养，放肆！你贱人，你敢打我妈？哎，你松手！妈，姐，救我！哎，你松手！秦宇，你快让他松手！宇哥，跟我没关系。我刚知道他们竟然胆大包天去找刘姨的麻烦，这是证据。秦宇，你有什么事冲我来？莹莹是无辜的。冲你来？你这个找妈找姐的草包，没他们你就是个废物。我不准你这么说我弟。我弟年纪小，我帮衬他那是应该的。帮衬？那你为什么要用我的钱？你为什么要欺负刘姨？查查这张卡里有多少钱，够判他们一家多少年。查查这张卡里有多少钱，够判他们一家多少年。你不能查，楚然，你倒是说句话呀。秦宇，好歹我们之前是一家人，你就这么无情无义吗？我无情无义？我无情无义，我会累死累活养活你们五年。那都是你应该做的，你一穷二白的时候嫁给你，对我家人好，那都是应该的。楚然，我说你是猪脑子，我都是对猪的。查查，叫执法队。不行，不能叫执法队。你这是想毁了我们全家。不然呢？宇哥，你要替他们求情？莹莹，我就知道你是这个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。宇哥，我是担心这事闹太大，对你的名声有影响。毕竟有这么奇葩的前妻，也不是什么光彩的事。要不您就把钱退回去，然后让他们下跪认错吧。莹莹，你让我跟他下跪？文轩，这事本来就是你们不对。不可能，我宁可死也不跟你这个野种。敢出言侮辱少主者，死。既然你们不愿意，那就算了。秦宇，求求您放过我妈和我弟吧。秦宇，就算我求你了好不好？姐，你别给他跪！你这个没骨气的死丫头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废物？楚然，这是最后一次。我们全家的脸都让你这个赔钱货丢光了，钱钱你抓不着，人人你留不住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棒畜？明天赶紧相亲去。莹莹，今天事情纯属意外，都是秦宇那个废物，他竟然嫌一个……莹莹，你打文轩干嘛呀？我们分手吧。哎，妈，莹莹她说跟我分手，她刚才还帮我求情呢。莹莹估计是被秦宇那个废物吓到了，你明天哄哄就行了。等你姐彩礼下来，妈重新带着你去莹莹家提亲啊。真的吗，妈？哎，你还愣着干嘛？赶紧收拾一下回家，丢人现眼的货，儿子。余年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儿啊？你没事吧？我奸夫单人搞砸了我弟的订婚宴，他们都走了。那他们也不该把你一个人留下呀。哥哥回家吧。你会对我好吗？必须的。机会只有一次，我必须把握。我们都分手了，你还约我出来干嘛？我姐彩礼钱凑够了，给你。宇哥，你来啦。你找我什么事？不用这么生疏吧，人家前几天才帮你羞辱了楚然，你就这么对我呀？如果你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啊，楚文轩给我们家送了50万的彩礼，
我们明天就要结婚了，你确定要走吗？姐夫。姐夫，还是你有钱，50万彩礼，二话不说就帮我出了，还帮我办了酒席，比秦宇那个废物强多了。50万算个屁，我可是海州商会的副会长，最不差的就是钱。姐夫，以后啊，你就是我的偶像。秦宇，你怎么在这？这位是？这就是我那个废物前姐夫，靠着女人作威作福的小白脸，之前啊还让我姐给他跪下。啊，敢让我的女人给他下跪？秦宇是吧，我数三个数，你立马跪下给然然道歉。哎，我让你竖着进来，横着出去。你该不会是知道文轩今天成婚，所以借此机会来找我复婚的吧？只可惜啊，我已经找到更好的。秦宇，你聋了吗？没听到我姐夫让你跪下？郭子，你信不信我弄死你？文轩，及时到了，你怎么还不进去？秦宇，秦宇，你来干什么？还能干什么？不就是见不得我们家过得好，来捣乱来了？秦宇啊，我知道你的意思，不就是眼馋我们家过得幸福，过来给我们添堵吗？不过我奉劝你，还是自己滚蛋比较好，免得自取其辱。你知道我现在的女婿是谁吗？人家是海州商会的副会长，跺跺脚，海州商界就能抖三抖的大人物，看你那穷酸相，连我女婿的一根毫毛都比不上。赶紧滚，别逼我赶你走。是吗？这大人物口味还挺特殊，专挑不要的土气。我看你是找死。我说的不是事实吗？秦宇，保安，保安，来人呐，赶紧把这个捣乱的家伙给我赶出去。不用麻烦保安了，来者是客。我想你不会拒绝红包吧？算你识相。婚礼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不敢废物浪费时间了。好戏即将开场。莹莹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不愿意。我要嫁的人只有一个，秦宇。不露魂呢？莹莹，你别开玩笑了，你怎么能嫁给秦宇这个废物？住嘴，楚文轩，你才是那个废物。你扪心自问，离开你妈、你姐，你活得下去吗？宇哥比你好一千倍，一万倍。亲家，你快劝劝莹莹，这大喜的日子别胡闹了，这么多宾客都看着呢。莹莹，别闹了，闹急事就不好了。爸，楚文轩就是个彻头彻尾的蛀虫，没担当，没主见，只知道吸自己家人的血。我要是嫁给了他，那就是倒了八辈子霉了。是莹莹，你是眼瞎了，不选我弟，选秦宇这个废物。他以前就是个送外卖的，现在就是个软饭的。你嫁给他才会后悔一辈子，后悔一辈子的人是你，你才是那个眼瞎的人，你才是那个眼瞎的人。不过我也要感激你，正是因为你眼瞎不珍惜宇哥，我才有机会和宇哥这么好的男人在一起。自甘堕落的伏地魔，宇哥当初真是倒了大霉才会娶你。莹莹，我是真心爱你啊。你这种垃圾的真心一文不值，只有宇哥这种踏实可靠的人才是我这辈子最好的归宿。莹莹，你是不是嫌弃彩礼不够，联合秦宇在这演戏呢？莹莹，彩礼可以商量，可不能拿婚事胡闹啊。莹莹，50万彩礼也不少了，你妈的手续费30万就够了。你们是听不懂人话吗？一家三口凑不齐一个好脑子。听好了，我沈莹莹今天不嫁楚文轩，
跟彩礼无关。那是为什么？因为我从始至终都没看上你这个窝囊废。我沈莹莹就算这辈子嫁不出去也不会嫁给你。我明白了，秦宇，你是看着我姐跟别的男人在一起，你嫉妒，你不甘心，所以来我的婚礼上捣乱是吧？我捣乱了吗？好像是新娘自己找上我。你们当初去找刘姨麻烦的时候就没想到有今天吗？秦宇，怪就怪你不识抬举。保安，保安，把这个捣乱的王八蛋给我赶出去。你们这是什么破酒店，什么烂人都让进，差点把我儿子婚礼给毁了，赶紧让他给我滚。还有把你们老板给我找来，我要投诉。没听见我岳母说话吗？还愣着干嘛？信我，明天就封了你们的酒店。我女婿可是海州商会的副会长，专门管你们的。参见秦先生。海州商会算什么东西？你竟敢对海州商会不敬。还海州商会的副会长呢？假的吧，连秦先生是我们老板都不知。这怎么可能？他就是个吃软饭的，怎么可能有两家酒店呢？两家？海州所有的酒店都是我们秦先生。是我的人请你们，还是你们自己滚？秦宇，文轩也是你弟弟，你这样做对得起你自己的良心吗？夫人，他算我奶盘子的弟弟，你不要忘了，我们已经离婚。所以你是因为离婚这件事情怀恨在心，故意报复我是吗？秦宇，你至于因为这么一点小小的恩怨就大闹我弟的婚礼现场，让这么多人看我们一家人的笑话，你让我怎么原谅你？小小的恩怨，离婚内出轨被我捉奸在床，在你眼中只不过是个小小的恩怨。你胡说。王家这次可丢人丢大发了。可不是嘛，闺女出去卖肉，儿子还是个不成器的妈宝男。我和刘少明明是在咱们离婚之后才认识的。哈，那天床上的男人确实不是。老公，你别听他胡说，他是羡慕我们感情好，嫉妒我们，才在这胡说的。小子，你是真不知道天高地厚，竟敢在我面前一而再再而三的侮辱我女人。今天老子就让你知道知道死字怎么写。女婿，你快替我们做主啊，这婚礼还没结束怎么能走呢？秦宇，你确定要跟我们海州商会宣战吗？刚刚你们说清楚，那我再说一次，海州商会算什么东西？你有手，咱们走着瞧。老公，你别走，你走了之后我们怎么办啊？贱，还嫌我不够丢人吗？清场，把这些垃圾都给我丢出去。秦宇，你不能这么对我！走，走！干什么？推我！宇哥，我今天表现的好不好？这张卡里有200万，算是报酬，以后不用再给。你这样，人家会伤心的。200万还不够，这个价码演一出戏已经不急了。宇哥。死之呢，你逃不掉。少主这一仗打得真漂亮，越来有老爷当年的风范了。你就别寒碜我了。少主，海州商会会长白世臣想要见你。见你。白世臣。爸，你别打了，我们分手，分手还不行吗？你个野种，竟敢觊觎海州商会会长的女儿。爸。那就见见吧。喂，你好。秦宇是吧？你是？我是刘闯。我们会长让你晚上8点准时到达帝景庄园。要是来晚了，别怪我对孤儿院一个好不死的动手。你敢？在海州有没有我们海州商会不敢干的事？我。少主。这个刘闯竟敢拿刘姨威胁我，让我晚上8点准时到达帝景庄园。这么巧，白世臣也约您在帝景庄园。那还真是够巧。会长，您都听到了吧？这小子嚣张得很，还想要挟咱。
云山，我真没骗你，那小子不仅侮辱咱商会，他说什么？他说白石城算什么东西？不出两年，海州商界就是他做主。这种死人，不就是有几间酒店吗？口气竟然如此之大！你确定我是个富二代？真的是靠女人才有今天的成就？我确定，这小子的前妻现在是我的姘头，他说的话准没错。一个孤儿，你敢挑衅我的权威？你今天就带人去，给他立立规矩。好嘞。等等，我要亲自去招待他。啊！我今天要在帝景山庄拜见中州秦家家主之子秦少主，接下来要去接管咱们海州商界。假如这个时候我替他叫你断海珠商界之人，你觉得会咋？高，实在是高。小子，你还真敢来啊。我为什么不敢？哼，真嚣张，希望你等一会儿还有力气放狠话。给我打！住手！刘闯，我爸答应过我不会找秦宇的麻烦，你想违抗他的命令吗？这小子还真找女人，竟然还跟大小姐有一段。哎，大小姐，是这小子出言侮辱了会长，我是奉会长之命过来给他立立规矩。我爸也没有让你在门口教训他吧？整个海州商会的人都知道，今天我爸要在帝景庄园接见大人物，结果你却在门口喊打喊杀，要是冲撞了大人物，你担得起责任吗？您找寻的事，我这也是一时心急。还不快滚！是。这娘们还敢教训我，让我在大人物面前露了脸，你爹都得跪在我面前。好久不见，这些年过得怎么样？结婚了，又离婚了。你呢？我一直都是一个人。你快走吧，等我爸来了再撞见了你，他可不像刘闯那么好糊弄。你竟然还跟这个野种有联系！白会长，你好大的威风！几年不见，你长出息了，敢这么跟我说话了？等一下，他就是对您出言不逊的小白脸，怪不得当主抓着我的闺女不放，本就吃软饭来了。我闺女可不是你能觊觎的存在。嫣然，过来。就是，我们家大小姐就是未来的秦家少主夫人。秦家，中州秦家，神豪集团的拥有者，跺一跺脚，整个大夏商界都跟着颤抖的存在。弄死你这个小白脸，比踩死一只蚂蚁还要简单。哈，秦家这么厉害？你然知道厉害，赶紧离我闺女远点儿！雨然，过来！秦宇，你快走！啊，现在走晚了。谢谢你。趁我瞎嚷嚷的风口还没收拾完，走吧，未免对不起我的姓氏。为啥？这小子当着你的面就这么嚣张，你可不要放过他呀！哎呦，我当然不会。八点十分了，秦少主马上就到，把他带到楼上去，当着秦少主的面收拾他。爸，我都答应你要讨好秦少主，你就放了秦宇吧。依然，别闹了啊！秦宇扰乱海州商会的秩序，挑衅我的权威，要是放过他，我以后还怎么在海州立足啊？爸，闪开！来人，给我动手！我看谁敢！小白脸，我劝你还是束手就擒吧，你这个姘头也救不了你。你们谁有证据能证明我秦宇靠的是女人？你一个孤儿突然有钱，不靠女人靠什么？难道你失散多年的爹回来找你了？正是。
白会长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就是神豪集团家主的唯一继承人，也就是你口中的秦少主。秦，你倒是会顺杆往上爬，神豪集团的亲你也敢乱攀？我看你是活腻了，不知好歹的东西，把他给我带走，不要耽误我们迎接秦少主。要不你找人确认一下。大白脸，还装呢？我看你是活不过今晚了。不过你也不用担心寂寞，等你死了，我们老孤儿院那个老不死的送下去陪你。什么？秦少主到了？什么？秦少主到了？秦羽少主不喜欢张扬，已经独自前往地景山庄赴宴。怎么，你还没接到少主吗？没接到了。记住，见少主如见家主，谁要是敢怠慢少主，以后就不用喘气了。怎么了吧？会长，少主到哪了？不然我先把这个冒认少主的人打一顿。跪下！会长，这冒认少主的是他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？干什么？蠢货，还敢对少主发脾气？他是少主，赶紧向少主磕头认罪。你不想活了？少主对不起，少主是我永远不识泰山。是谁告诉你我和刘毅的关系？都是楚然那个贱人，你把他弟弟的婚礼给搅和了，他怀恨在心，所以就挑拨我来求您的麻烦。我是无辜的，那个贱人挑拨的呀。我最讨厌别人拿家人的威胁，你知道该怎么做。不希望被威胁第二次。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让那个贱人好过的，我一定让他记到骨子里。是我冒犯了您，我狗眼看人低，您尽管责罚我，请您不要牵连嫣然，他对您是一片真心呢。是我错了，我都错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我的错。爸，你别打了。行了，看在嫣然的面子，这次就算了。少主，刘毅那边安顿的怎么样了？孤儿院那边已经安排了新的管理人员和安保人员，只是事发突然，刘毅担心你，一直睡不好觉。我去看看刘毅。秦宇，谢谢。你怎么随便打人呢？下次再敢对少主不敬，我让你们白家在海州除名。爸，你没事吧？属下自作主张惩戒白世辰，还请少主责罚。行了，你替我出气，我还要责罚，我承认。少主，您误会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看不惯他人对您不敬。我懂，但他毕竟是嫣然的父亲，我不好处。楚然那边，你打算怎么办？我以为他只是，没想到他这么坏。放心，刘楚会收拾的，到时候你只要负责收尾就行。好的，少主，您今晚打算住哪个酒店？随便吧，明天我打算先去看看房子，酒店再好也不是家。好的，少主。你个贱人！差点害死我，你知不知道？别动我，我要去找秦宇。秦宇那么爱我，他是不会放过你的。嗨，你猜我怎么会在这儿？不可能，不会这样对我的。哎，秦助理，麻烦您跟少主通报一下，这贱人一家三口，我都处理好了。我怎么记得是四口？我说过，欺辱少主者。阿月，先这样，我跟刘毅看房呢。刘毅，您觉得哪个户型比较好？您喜欢哪个，咱就买哪个。小雨啊，这个别墅太贵了。最便宜的2000多万呢，我们还是去别处走走。刘姨，您就放心吧，我有钱，只要您喜欢，无论多少钱我都出得起。年纪不大了，口气可不行。
我们帝景苑可是整个海州最高档的别墅区，最贵的一套别墅要售价5亿，你们这一股穷酸呀，怕是清明节烧纸都没烧过这么大面额呢。秋玉，我们到别墅看看吧，老东西还挺识趣的，要走赶紧走，一股穷酸味快把我熏吐。刘毅，我不想跟你废话，叫你经理吧。你谁啊？张口闭口找我们经理，你算哪门葱啊？顾客就是上帝，这就是你作为高档别墅销售的素质吗？素质？你也配跟我谈素质？我一个月工资都够买你们俩命的。你敢打我？我一个月工资都够买你们俩命的。你敢打我？你个穷鬼，你再打我一个试试。我懒得跟你计较，但不代表你可以任意羞辱我长辈。会放过你。经理啊，你快来啊。小雨，我们不买了，别闹事。没事的，刘毅。哪个不长眼的东西敢在我们帝景院闹事儿啊？活腻了是吧？经理啊，你得给人家做主啊，就是他不仅捣乱还打我。罗经理，你打算怎么处置？小人不敢。经理，经理，你怎么也打我？我打的就是你，没眼见的东西。以秦先生的身份，怎么可能会平白无故打你？肯定是你做错了。秦先生，对不起啊，是我没有管理好手下的员工。您看您这边有什么需求，我亲自为您服务。罗经理业务挺广啊，之前你不是海州酒店总经理吗？怎么整好了？您说笑了，现在海州所有酒店都是您的，我混不下去了，只能来这儿卖楼了。是吗？我没有怪罪您的意思啊，之前是我不对，我已经没有那方面能力了，求您饶了我吧。阿月办事还真是，我已经没有那方面能力了，求您饶了我吧。阿月办事还真是利落。小雨啊，你俩认识啊？我之前狗眼看人低，得罪了秦先生，还望秦先生能够大人不计小人过。行了，过去的事情我不想再追究，但是他我不想再看到了。好的好的，秦先生，我这就让他滚蛋，还不快滚。秦先生，秦先生，我求你别开除我，因为这样的工作能力我出去就找不到工作了。秦先生，把他给我拖下去，别打扰秦先生清静。秦先生，小雨，要不算了吧，那女孩也没多大的错，她就是嘴碎了点。老夫人，我开除他跟您和秦先生没关系。这个王玉玲啊，他上班迟到早退，严重影响了公司规章，早就看他不顺眼了。行吧，老夫人，您这要有什么需求，随时联系我，我24小时在线啊。这孩子服务态度真好。中州秦家来人了。少主，中州秦家子孙众多，光嫡系就有数十人，其中和您辈分相同的直接具有竞争关系的有两个，秦时峰和秦雪，两人皆属二房。此次前来的名叫秦时峰，秦家二房的嫡子，和您一样也是家主继承人之一。我爸不是只有我一个儿子吗？怎么他也是继承人？之前家主一直没能找寻到您的下落，家族内部因少主之争争斗不断，无奈之下家主只能顺从长老们的意愿，暂时将秦时峰立为继承人。那现在我回来了，他的继承人之位没有取消吗？二房的人野心一直很大，好不容易爬上来，怎么可能甘心拱手相让？少主，历届家主之争皆是血脉相残，秦时峰恐怕来者不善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淹，我爸能坐稳家主之位，我秦羽自然也能。秦月愿竭尽全力助少主夺得家主之位。秦月，不必多礼，我要你找一个信得过的人，24小时守在刘姨身边，我担心秦时峰的人会对他不利。好的，少主，我这就去安排。你怎么开的车？不好意思啊，失误了，没把你撞死。下次一定啊。刘姨。刘姨，哎，宇哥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宇哥，你一直不回我消息，人家想你吗？只好来找刘姨了。沈莹莹，
我对你不感兴趣，收起你那些不该有的小心思。你不要凶人家嘛，人家是看刘姨自己在家太无聊了，想让她高兴高兴，也想让你开心开心嘛。怎么，200万这么快就花完了？原来你是这么想我的。我妈手术花了30万，剩下170万还在卡里。你没用吗？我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人，你不想跟我有牵扯，那这30万就算我借你的。宇哥，你嘴上说不要，身体却很诚实吗？沈莹莹，你自重。我不。起来。啊！哎呦，莹莹，没事吧？小雨，莹莹摔倒了，你不知道扶一下呀？没事的，刘姨，你别怪宇哥。一点不解风情，他这样啊，我啥时候抱上孙子？你就是秦时峰吧？哼，没想到你这个野种消息还挺灵通的啊！自我介绍一下，秦时峰，中州秦家的继承人。秦家的长房嫡子，中州秦家的未来家主。哼，秦家家主，话说这么满，你也不怕闪腰啊？你一个臭送外卖的，也配和我竞争家主之位？我爸是家主，我是他唯一的儿子。哎哎，家主的位置只能是我自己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送外卖的没有什么别的优点，就是手劲大，手速快，该是我的订单。谁也抢不走。秦玉，比我想象中的要强啊！但是想当家主，光靠嘴皮子可没有用，咱们走着瞧。少主，你没事吗？没事。秦时峰想给我来个下马威，结果自己反倒吃鞭了。没想到他来得这么快。保护刘姨的人找到了吗？已经联系好了，明天来别墅。你要见见吗？见。刘姨待我如亲子，我绝不允许任何人对她不利。喂，怎么了，阿姨？少主，我为刘姨请的保镖到楼下了，你现在有空见她吗？你让她先在门口等我，我随后就到。你好，我是来应聘保镖。秦宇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过来送外卖的。这么多年没见，还送外卖呢？也不知道当初楚然怎么就选择了你。要是跟我呀，早住别墅了。听你这意思，你住这儿？就在隔壁，5亿，全款买的。你俩现在买房了吗？看你这样，还租房子住呢吧？啊，也对，像这种房子呀，你也就送外卖的时候能进来瞅一瞅。这辈子都住不上。能住上啊，过来当保镖不就行了？刚才还听说这家主人要招保镖，我再回去问问啊。哎，就你这副弱鸡啊，我一拳能打5个，雇你当保镖，谁保护谁呀？快别丢人现眼了，赶紧快走吧。换人不能只看外表啊，其实我很能打的。你是听不懂人话吗？我让你滚啊。你是听不懂人话吗？我让你滚啊。哎，怎么说着说着还着急了？不过你刚才启发了我，当保镖真挺好，不用风吹日晒，工资高，伙食好，关键是还能住大别墅。你不合适。不试试怎么知道？哼，你是觉得你同学给你邻居当保镖给你丢人了？放心，我不声张。就你这一脸衰样的，还是继续送你的外卖吧。人家选保镖肯定选我这种身强力壮的，你个小细狗，不要异想天开了。演不下去了？都是普通人，你装什么蒜？早就知道你是来应聘保镖的，不过我关你印堂发黑，今天恐怕会无功而返。闭上你那个乌鸦嘴，你懂个屁呀、啊！我是秦总专程请过来保护老夫人的，比你这个臭送外卖的强上10000倍。我这要是搁古代，那就是御前侍卫，而你就是个吃不饱饭的下九流。秦宇，我看你现在是皮痒痒了是吧？忘记当年是怎么收拾你的了？我现在帮你回忆回忆。哎呀，疼疼疼疼疼疼！刚才不是挺牛的吗？怎么被一个女人给打服了？敢对少主
放肆！敢对少主不敬！少主，秦宇，你不是来送外卖的吗？你居然是这栋别墅的主人！我说什么你就信什么？我是该夸你单纯，还是该说你蠢？刚刚我就说了，你隐藏发黑，恐怕会无功而返，你还不信？秦少，秦少，对不起，我狗眼看人低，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不知道您的身份呢，我要知道，您见我十个胆子，我也不敢对您不敬啊！小时候是我不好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发誓，我绝对保护好老夫人。行了。 过去的恩怨，我懒得追究，但就这次面试的过程而言，你让我非常失望。秦总，你自己滚还是我送你走？我滚，我这就滚。少主，属下办事不力，还请少主责罚。秦月，我看以后我们面试的时候还是先隐藏身份吧。这个世界狗眼看人低的畜生太多。好的，少主，说得好，这么一大清早让我瞧见这么一出好戏。 你来干什么？我攀过来跟你们做邻居啊！血脉之亲，你该不会……我攀过来跟你们做邻居啊！血脉之亲，你该不会不欢迎吧？当然欢迎。非要你也不敢拒绝。阿月，告诉狗贩子，让他们把那两只藏獒不用送。现在门口这只不仅叫得欢，还不用花钱买，就是容易乱咬人。狗不听话，多打几次就好。 你敢骂我是狗？我怎么会呢？狗都是很忠诚的，只会跟在主人身边，不会想着骑到主人头上。秦月，光会耍嘴皮子可没用，你不过是一个只敢苟在主人身后的废物而已。放肆！你们二房是想挑战家主的威严吗？秦月，你少拿家主压我。就算今天家主在这，我也要说。他秦宇一个连大学都没上过的废物，凭什么敢跟我争啊？ 少主不用争，那本来就是他的。若不是当初家主力挽狂澜，扶大厦于将倾，秦家早就被你那个废物爹败光了。秦月，看来你是下定决心要追寻这个废物了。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，站错队的下场有多惨。这句话我也同样送给你，跟我作对，会身败名裂。哼，看来你入戏的很深啊，秦月，谁给你的勇气，让你觉得你能赢我？ 是你名下那几间破酒店吗？哦，对了，你可能还不知道吧，神豪集团即将在海州创建分公司，而我将出任分公司的总裁。你也不想想，如果家主真有认你的话，他能指派一个女人过来？你一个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野种，这辈子就守着你那几间破酒店，做你的守候梦去啊！少主，您别听秦时风胡说。 家主一直没能公布您的身份，是为了保护你。放心，我不会因为秦时风的挑拨就对我的亲生父亲产生怀疑。有勇有谋，不愧是我的儿子。家主，这下您能放心把神豪集团海州分公司总裁之位交给少主了吧？放心，你把手机给小雨，我跟他聊聊。刚才我爸一直都在听吗？是的，少主。爸。 小鱼啊，这么多年不见，远比我想象中的更优秀。<笑>爸，小鱼啊，这么多年不见，你远比我想象中的更优秀。没让您失望就好。我哪会失望？惊喜还来不及呢。这段时间发生的所有事情，爸都看在眼里。你做的很好。至于秦时风那个拎不清的小兔崽子。 爸帮你收拾他，这个您放心，我和秦时风的恩怨，我自己能解决。好，那你就放心大胆的做，爸保你兜底。谢谢爸。你把电话给秦月，我还有几句话交代他。是，好的，家主。少主，家主有两件事情让我转达给你，一件是好的，一件是更好的。你想先听哪一件？先听好的吧。神豪集团正在下月初宣布海州设立分公司的消息。 这我知道啊，刚才秦时风不是已经说了吗？总裁不是他，是你。我，我名下的酒店一直都是你在打理啊，突然直接给我这么大一家公司，我能行吗？这个您不用担心，家主都已经安排好了。那另一个呢？家主知道您恢复了单身，特意给您安排了相亲，对方是海州商会会长的女儿。海州商会，白嫣然。 先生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没事没事。
是你？您再帮我催催吧，我订单马上就要超时了。你超时关我什么事儿？明明是你的责任好吗？是你没把订单给后厨。那也是你活该。我把别的订单都交了，唯独落下你的，不是你活该是什么？你个丧门星，赶紧赔我杯子，120，扫码还是现金？你有病！你自己走路不看道，杯子碎了找我赔，关我什么事？如果不是你撞倒我，我正常走路，杯子怎么可能会自己摔碎？你别狡辩了，不赔钱，你今天别想走。啊，我知道了，你个臭外卖的，今天是故意来找茬来了。监控就在那，刚才发生的一切录得清清楚楚，你可以去查监控，我还有事，没空搭理你。你不能走，松开。你说查监控就查监控，你以为你是我们老板啊？哼，我差点忘了，这家酒店还真是。你脑子瓦特了，你脑子瓦特了，送外卖晒傻了，敢冒充我们老板？你知道我们酒店值多少钱吗？信不信我让我们经理把你拉黑，让你再也没办法配送我们酒店的订单？第一，我现在已经不跑外卖了。第二，海州所有的酒店老板都是我。第三，我现在心情很不好，你被开除了。哟，装上瘾了，你开除我一个试试呀？不是我瞧不起你，就算你脱下外卖服也改变不了你是一口一个。你很高贵吗？说到底你无非就是个端盘子，只不过工作的地方高端一点罢了。你在高贵些什么呀？大家都是普通人。你闭嘴，赔了钱马上滚出去，我们海州酒店不欢迎你。你的恼羞成怒只能证明被我说中了事实。怎么你不住了？你无论从前还是现在，我始终坚信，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，人若犯我，必加倍返还。你要干什么？我叫经理了。经理，经理，住手。经理，你可要替我做主啊！这个臭送外卖的，之前来我们店取餐的时候就对我动手动脚，想占我便宜。我骂了他一顿，他就怀恨在心，想要报复我。还有这种事儿？宝贝儿，你放心，我给你做主。你，严经理，您打算怎么帮他做主啊？秦少，你怎么来了？他刚才不是告诉你了吗？我占便宜不成，过来报复他。严经理，你看他还敢挑衅你。你算什么东西，竟敢当着我的面诬陷秦少。经理。秦少，对不起，是我没管好手下的人。现在去调监控，找到那些被他欺负过的外卖人，让他一个一个的登门道歉。凭什么？那些穷鬼本就低人一等。既然你愿意把人分成高低贵贱，那我给你个，就凭我比你有钱有势，随意把你踩在脚下。秦宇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你二位慢用，有什么事随时叫我。嗯。一晃这么多年，没想到我们竟然还有这样见面的一天。对呀，谁能想到呢？当初我爸嫌你没有钱，硬生生将我们两个分开，现在知道你是神豪集团的继承子，又逼着我过来跟你相亲。他是为了你好，怕你吃苦，想给你找个好的归宿。毕竟我当年是个汉堡都吃不起的穷小子。你不恨我爸吗？当年我们感情那么好，如果不是他棒打鸳鸯，我们俩的孩子现在都会打酱油了吧。之前恨他，后来看开了，你看现在不也挺好的？你和你的前妻还有联系吗？多多担心。秦宇，如果我跟你说，我爸让我今天来跟你相亲，是想为了和你家联姻来度过白家这次危机，你还会和我在一起吗？嫣然，我恐怕不能和你在一起。嫣然，我恐怕不能和你在一起。我爸不知道我有女朋友，所以抱歉啊。但是你放心，如果你们家有困难，在我能力范围之内，我还是可以帮你。
你还挺受女生欢迎的，刚离婚不久又有女朋友了。可能只是缘分到了。我还有事，我就先走了。那你们家生意？没关系，我自有办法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他就不是个东西呀、啊，忘恩负义的家伙，亏你还对他一往情深。爸，不怪秦宇，以他现在的身份地位，能做到这样一心一意，已经足够展现的人品了。你个蠢货，你要是能把他拿下，或者跟韩家联姻，公司也不至于走到今天。公司能走到今天，是因为你刚愎自用、盲目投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不反思自己，就算你有100个闺女拿出去联姻，也救回不了公司。月长，都是你妈把你惯了这些臭脾气，从今天开始到韩少爷回国之前，你不准出门。爸，我不嫁你，那就是离婚禽兽。少主，由于白世辰接连几次投资失败，白氏集团元气大伤，白世辰海州商会会长的地位岌岌可危，您在这时候又拒绝白嫣然，相当于斩断了他的救命稻草。白世辰我倒并不在乎，只是嫣然这样节约，以自己的名义给白氏集团进行一笔投资，暂且帮他们度过这次难关吧。少主，您对白小姐有异议，又为何要拒绝联姻呢？莹莹还在我家里住着，我在跟嫣然确定关系，那我成什么了？一个养在家里，一个养在外面不就好了？未来整个神豪集团都是您的，安排一个白嫣然还不简单？我不想莹莹伤心。沈莹莹真是好福气。此话怎讲？以您的身份居然专心带她一人，这是天大的福气。中州那些身份没您高的少爷们身边美女不断，当我知道的，秦时峰就养了好几个。哼，有钱人的快乐还真是难以想象。少主，您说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开业典礼准备的怎么样了？开业典礼暂定在6号，在那之前会先举办一个宴会，向海州商界宣告您的身份。好，去吧。一上午了，这点活都干不完，早知道这么费时间，你们就下午来修剪，害得我早上觉都没睡好。沈小姐，是您让我们一早过来的呀。还敢顶嘴，我说什么你做什么就是了。再废话，信不信我去物业投诉你，让小卢把你开了。沈小姐，你可千万不要去找罗经理啊，我一家老小都只是这份工作呢。沈月，你又在作什么谣？宇哥，你回来啦。哎，是他不好干活，我才忍不住说他的，我没有作妖。哎，你是不是生气了？对不起，我错了，我改。沈月，你要是还想在我这儿继续待下去，就把你这捧高踩低的毛病给我改了。啊，好好好，我改，我发誓。哎呀，我保证听你话，你别生气了嘛。哦，对了，宴会厅的衣服我都帮你准备好了，你要不要去试试？好。帮我查查秦宇别墅那个女人的资料，要快。这神豪集团真是大手笔啊，不声不响在海州买了一半的建筑用地，还这么高调的举行宴会。小道消息说要宣布继承人，您的消息一直很灵通，您知道他是谁吗？还用问吗？肯定是中州秦氏集团的秦时峰少爷。不是秦家家主流落在外多年的独子找到了吗？找到了有什么用？能比得上自小接受精英教育的秦时峰少爷吗？有道理，这次我一定跟您站队。风水轮流转呀，等白世辰垮台，海州商会会长也该轮到我了。您不是与白家联姻，与白氏集团共度难关吗？联姻那只是为了方便吞并白氏集团，我早看白世辰这个老家伙不顺眼了。来，干杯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正式立足海州商界。是他跟我抢白嫣然，不想活了你？算了，你就出人命了。哼！以后再敢跟我儿子抢女人，不用灵儿出手，我这个当妈的会亲自找你清算。小子，想跟我争，成心图个胎。
还真是冤家路窄。这不是那个叫秦宇的野种吗？你们认识？谈不上认识，只是之前啊教训过一次罢了。站住！没看见我在这儿吗？连个招呼都不打，野种就是野种啊，一点礼貌都没有。你是在跟我说话吗？我还在想是谁家狗没拴好，大庭广众之下的乱叫。放肆！这是你该来的地方吗？赶紧给我滚出去！我要是没记错的话，这好像是神豪集团的业务。神豪集团现在你做主。苏国道，这话可不能乱说，你这是大不敬，要是让神豪的人听见了，咱们三个人都吃个兜着走。我这话说的有问题吗？他在神豪集团的地盘上耀武扬威赶我走，他不是主人是什么？哈，他也有可能是条看门狗。敢这么跟我说话，看来我给你的教训还不够。打不死我，终将使我更强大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，我撕给他。我看谁敢动。敢在神豪集团的宴会上动，我看你是活腻了。哼，小子，你少拿鸡毛当令箭，你不会以为你在神豪集团上班我就动不了你了？像你这样没爹没妈的野种，敢在我面前叫嚣，我让你后悔活在这世上。那你可以试试看看谁能弄死谁。丫头，别跟这种小人物置气，宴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别耽误正事。等会儿您还要跟我引荐一下秦少长。那就等秦总来了再说吧。像他这种野种敢在我面前叫嚣，我就让他活着不如死了。我在你眼里就是这么软弱可欺吗？不然呢，在这个拼背景的时代，我儿子有我这样一个当董事长的妈才可以尽情的欺辱你，你这个没爹没妈的野种就只配活在最底层，给我儿子当垫脚石。那如果有一天你儿子碰到一个更厉害的富二代，你怎么办？跪在地上心甘情愿的捧臭脚吗？那就不容你操心了。如果真有那么一天，我会在这之前把你牢牢踩在脚下，让你一辈子也翻不了身。小子，你别不服气，怪就怪啊，你运气太差，有个不靠谱的爹，他能像我对宁儿一半，你就不会是现在这个样子。算什么东西，配跟我父亲？你配吗？混账，你父亲在我眼里就是个屁，一个连自己儿子都养不起的废物。哼，现在还不知道死在哪个角落里了。再敢侮辱我父亲，现在就弄死，把你骨灰扬了。报案，报案，快来把这个野种拖走，要不然我让你们秦总把你们都开了。我看看是谁那么大口气。哎呀，秦秘书，你终于来了，快叫人把这个野种拖走。放肆，敢侮辱我们少主。少主？他是秦家家主流落在外的嫡子。不可能啊，他是秦家家主的儿子。哎呀，哎呀，秦少主，是我不会，你就原谅我吧。是我嘴贱，是我不会，你就原谅我吧。啊，欺人者人恒欺之。既然你这么愿意让儿子拼爹，那我今天也学学韩宁。我以秦家家主嫡子的身份宣布，韩家从今天起在海州除名。韩家从今天起在海州除名。秦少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秦少，我想要言为言轻。刚才我就觉得韩宁他有些过分，不是不想替您说话，实在是不敢得罪韩家。韩家的地盘我分你一半。沈家还感谢秦少提拔，我以后一定为您马首是瞻。一把年纪如此不识时务，活该有此下场，自己滚，别让我赶你。秦少，你就给我一次机会，你就原谅我吧。谁让你们这么对待韩总的？秦总，您再晚来一会儿，我们韩家在海州就无立足之地了。秦远，在我的就任仪式上动我的人，你是不是活腻了？哼，你的就任仪式，想别说今天不是，就算是我动了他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秦宇，你别太嚣张，你父亲是秦家家主没错，可是山高皇帝远，这里是海州不是中州，就算我在那把你弄死，他也不一定知道。巧了，我也这么想。弄死我？哼，你也不掂量掂量，自己几斤几两？
阿月，我听说你的格斗跟他是同一个老师教，你俩谁更厉害？我杀他用不了五招。秦月，你敢动我，胡爸饶不了你。哎，你不是说山高皇帝远吗？有句话叫强龙不压地头蛇，我把消息封锁，谁会知道你是怎么死？秦月，我可是神豪集团海州分部的总裁，你可别忘了，你还没有正式回归中州秦家，你要是动了我，怎么向家主那边交代？有道理，现在人来的也差不多了，先入座吧。跟你的证等我再说。韩总，您放心，秦月嚣张不了几天了，等我正式成为海州分部的总裁，收拾他还不简简单单。走，来这边请。众位来宾，由神豪集团董事会集体商讨决定，成为神豪集团海州分部总裁的是秦家家主之子秦宇先生。不可能，他一个连大学都没上过的废物凭什么当总裁？秦宇，是不是你俩勾结起来伪造了总裁任命书？秦时峰，你是在质疑董事会吗？还是你们二房有异议？没有。其实我对海州分部总裁之位一点都不感兴趣，毕竟整个神豪集团未来都是，只是看你这么像这个位置，我就想上来坐坐。你不爽我就说吧。秦宇，别太过分。过分又能怎样？下面欢迎神豪集团海州分部总裁秦宇先生上台讲话。手下败将。少主，秦时峰屡次挑衅你，你为什么这般轻易放过他？跳梁小丑罢了，蹦跶不了几天了。要不我……对，毕竟都是秦家人，我不想你沾血。是。喂，阿宇，救我！用最快的速度给我查，白银人现在在哪？好的，少主。爸，你就把我放了吧，我去求秦宇，秦宇肯定会帮我们白家度过这次难关的。秦宇，他现在泥菩萨过江，自身难保。秦时峰要是上了位，他能不能活都不确定，你还指望他能帮助我们？燕燕，今天晚上你只要伺候好韩宁，爸拿到钱，度过眼前这个难关，以后你想要什么，爸都答应你。爸，我什么都不要，你告诉我，秦宇他怎么了？我来告诉你吧，秦宇他死了。不可能，你骗人，秦宇是秦家之子，谁敢动他？你有时间关心那个野种的死活，不如好好想一想一会儿该怎么取悦我。韩宁，你答应过我好好对嫣然的。哦，对，我答应过你。爸，你个卖力求荣的东西，也配叫韩少做事？韩世臣，你还以为自己是一线遮天的海州商会会长呢？扩了心吧，秦时峰少爷将成为神豪集团的唯一继承者，海州就是到了那个时候，海州就是我们韩家说了算。之前让你把白嫣然嫁给我，推三阻四的也就算了，到现在了，你还敢跟我谈条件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韩世臣，现在你把你女儿托付给我，嘿，不是嫁，是献。你女儿要把我哄好了，就让你俩过几天好日子。要是没伺候的好，那你们俩谁都别活。你不得好死！你现在要再跟你废话，去，或者当着你的面告你女儿，畜生！韩宁，我求求你放了我爸爸吧，我求求你了。哎，别急。这话永远求饶的事。来把这老头子拖出去，别耽误你入洞房了。放下我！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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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
嫣然，你说你当初怎么就瞎了眼看上秦宇那个野种了啊？你但凡早跟了我，也不至于遭这种罪呀。快，只要你把我伺候好了，你还是可以当你的白大小姐。我呸！韩宇，你要是今天敢动我一根手指头，秦宇不会放过你的。都什么时候还敢用秦宇来威胁我？给脸不要脸的贱人！秦宇他到底哪点比我强了？说话呀！他哪里都比你强，你给秦宇提鞋都不配。是你逼我的。秦宇，你怎么还活着？嫣然呢？快去救嫣然！快！韩少，韩少，是你逼我的。嫣然，你没事吧？秦宇，你终于来了，我好害怕。没事，没事。秦宇，你竟然还活着，你还敢打我？我妈和秦氏方少也知道了，是不会放过你的。打不过就找家长。你几岁？三岁还是五岁？你想干什么？野种，我警告你，你不要过来。你以为我会害怕吗？这是我家，你安心住吧，好好休息。阿宇，你能不能不走？我害怕。放心，你不走，好好睡。少主，韩氏父子已经被打断五肢，逐出海外。白世成我已经派人送往医院，经过治疗，已经脱离了危险期。你处理得很好。秦世峰那边有动静吗？暂时没有，不过秦世峰好像在调查沈小姐。他倒真会钻空子。先静观其变吧。是，少主。废物，都是一群废物！秦海生这个任人唯亲的伪君子，竟然真的把海州分部交给那个野种，那个野种也配？秦少，韩氏父子被秦月处理了，我们会不会受影响？这，连你也觉得我比不上那个野种是吧？啊！既然这个老东西真不要脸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那你打算？就算秦宇坐在总裁的位置又如何？我有的是办法把他拉下。喂，是沈莹莹小姐吗？沈小姐比照片上更漂亮。你有什么事就直说吧。沈小姐说话这么冷漠，可真是让我伤心啊。我对你可是爱慕许久。秦时峰，论辈分你得叫我一声嫂子。我以为沈小姐是个聪明人，没想到也如此短见。论身份，我和秦宇同属于秦家嫡系。论地位，秦宇在外流浪二十多年，以前就是个外卖员，而我自幼被家族精心培养，今年才刚从国外回来。你约我出来就是让我听你怎么贬低宇哥的吗？我只不过是想给沈小姐一个重新选择的机会吧。你看，你跟着秦宇顶多算个情人，而你跟了我，我可以让你成为秦家家主夫人，怎么样？秦宇动过。少主，鱼儿上钩了。一切按计划进行。秦时峰那边有动作了吗？他已经把家主与李景明的假亲子鉴定报告传回了秦家，估计最迟今晚秦家那边就会有消息。喂，你和秦宇到底在搞什么鬼？怎么秦时峰那混蛋又给老子弄出一个儿子来，还有亲子鉴定？因为这事儿，家里这帮老头子差点把我办公室给我掀了，让我改李秦是封等继承人。我爸脾气一直都这么火爆吗？之前讨好你一直端着呢。你俩是不是在说我坏话？
家主，您误会了，我正在和少主商量该从什么地方向您说起比较好。商量个屁！你找个没人的地方，等谁跟你说？这老头还挺有意思。少主，家主同意您继续执行这个计划，但是有个条件。说呀，你这是什么表情？条件就是您解决完秦时风，要带两个儿媳妇儿回中州看他。什么？爸，您就放心吧，我都安排好了。等我把那个野种弄死以后，我就是神豪集团唯一的家主继承人。您啊，就等着享福吧，啊！秦少，中州那边什么情况？秦玉已经蹦跶不了几天了，家主大发雷霆。这样，明天我先带你入职神豪集团分部，然后等下周一董事会，我再把那个假冒少主的野种逐出神豪集团。莹莹，你是在担心那个野种的安危吗？怎么会呢？我只是在想怎么惩罚那个欺骗我感情的渣男。等秦玉没了秦家少主的身份，他就是案板上的一块肉，随你。秦少，我一定要让秦宇跪在我面前磕头赔罪。这儿没你什么事儿了，你还不走？等着我留你在家吃晚饭啊！哎，我就走。今晚来我房间睡。秦少，我今天不方便。沈莹莹，啊，之后一直不让碰你，到底装清高，是为你野种守身呢。我没有。最好是。秦时风。你怎么会这么想我？我为了你已经背叛了秦宇，我怎么还会为了他守身啊？我就是怕你跟他一样，得到了就不珍惜。对不起，我就是太着急了，你别生气啊。对不起，莹莹，在你没有完全把自己交给我之前，我是不会强迫你的。骗人，是小狗。这样吧，明晚有一场拍卖会，我带你一起去。你看上什么东西随便挑，我买单，就当是我赔罪好吗？好啊，看老娘不斩死你！圣宝阁拍卖会，圣宝阁拍卖会是世界最高级的，里面的拍品都是独一无二的。之前拍卖会都选择在各个国家的都城，这次选择海州，还是因为你。为了我？对，圣宝阁的幕后老板是家主。这么说，不管我花出去多少钱，最后都会回到我的手里。是。秦时风收到邀请函了吗？您觉得呢？阿宇，嫣然还没到吗？已经到了，您稍等，我去接一下白小姐。圣宝阁拍卖会真名不虚传。秦时风，臭钱夫哥，既然大家都熟，就不用我多介绍了。确实比你熟得多啊。你，秦少，你别往心里去，谁还没有个过去呢？秦宇，你少拿话激我，你不就是嫉妒莹莹为了我抛弃了你这个废物吗？我嫉妒？我嫉妒你就喜欢捡我玩剩下的？我说你上辈子是不是个捡破烂，就喜欢收别人不要的二手货？秦宇。别嘴硬，你一而再的被绿，现在应该很痛苦吧？实话告诉你，现在从莹莹开始，我会把你现在拥有的一切全部夺走。你以前叫嚣的有多狠，现在就输的有多惨。一个野种而已，也妄想跟我争夺家主之位，本不该属于你的东西，就算你侥幸得到，那也留不住啊。好，这句话我也同样送给你，不属于你的东西。就算你暂时得到了，也终究是要物归。我懒得跟你斗嘴，秦宇，你就是连女人都留不住的废物。哦，对了，怎么还没见到你的女伴啊？你现在不会连个女伴都找不到了吧？谁说我没有女伴的？她马上就好。就算你能找到凑数的，那也比不上我家莹莹的天姿国色。讨厌，那么多人看着呢。确实是天姿国色，可惜了，一朵鲜花插在了牛粪上。秦宇，我本来想给你留点面子，
既然你给脸不要脸，那我倒要留下来好好看看你的女伴拿什么跟你硬。我说秦时峰，你在国外留学这么多年就学会了攀比，还是说你回国的时候把脑子落在国外了？你是怕比不过我丢人吧？毕竟现在整个海州都知道秦宇就是个活王吧，先是被前妻绿，又是被莹莹甩，找个凑数的女伴也是个上不了台面的货色。你敢打我？哎呀，你凶人家干嘛呀？我是看你脸上有蚊子，怕你被叮我才动手的。哎呀，脸上有个蚊子包多难看呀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哎呀，你别生气了，等晚上回去我好好补偿你。好啊，那我喜欢女仆装。哦对了，秦宇，你的女伴怎么还没到啊？该不会是提前得到消息自知不敌跑了吧？阿宇，久等了吧，刚才停车出了点状况。刚刚好。什么情况啊？打了个赌。那你是输了还是赢了？平局。美女，秦宇雇你花了多少钱啊？我出双倍。哦不，十倍。你今天晚上来陪我。对不起啊，我是秦宇的未婚妻，无价。好一个无价呀、啊、秦宇，我们走着瞧，今晚我一定要让你空手而归。秦宇这个野种真是有意思。少主，一切都安排好了，今天的攀平都是堆积了多年的旧物。少主说今天所有攀妹的数字。看来今天可以好好割一波韭菜。秦宇，今天我就让你颜面尽失。欢迎各位来宾驾临此次圣宝阁拍卖会。现在台上展出的第一件藏品是来自现代画家张大千的画作，起拍价500万。1000万。2000万。2100万。六号先生出价2100万，还有比这更高的吗？秦家真是家大业大，为了这么个破东西啊，竟然出价2100万。对，对他们这种豪门来说，钱只是个数字而已，看对眼，多少钱都会买。哎，看钱了，这两位都是秦家的。3000万。3000万，一号先生出价3000万。这么喜欢破钱，那我就好好陪。六号先生出价4000万，一号先生出价5000万，7000万，1亿。恭喜一号先生以1亿元的价格拍下张大千先生的画作。张大千是谁？我没听说过呀。少主，秦时峰叫价的时候，我就不知道拍品是谁。只要他愿意拍，我不介意让他出这个风，举个手的事儿。就当哄大客户开箱。秦宇，没想到你还有这么腹黑的一面。现在我手上的这条项链是由世上罕见的冰种帝王绿翡翠制成，起拍价6000万。这次的拍品不都是些压箱底的货？这个听起来还不错。总要有些噱头，罕见又是一模。3亿。秦宇，你有病吧？一条破项链哪值得上3亿？亲爱的，我觉得那条项链很漂亮的，感觉会很适合我。你不是说看上什么都会给我买吗？云桥扁担，你输给秦宇。3亿1000万。3亿1000万零一百。3亿2000万。3亿2000万零一百。千羽，你有病吧？100/100的加，在这磕碜谁呢？加多少是我的自由，你管得着吗？跟不起你就直说，瞎嚷嚷什么呀？就你嗓门大。跟不起，今天倒要看看是谁跟不起。4亿。4亿零一块。千羽，这个不识好歹的野种，哪有你这么叫价的？放肆！敢在大庭广众之下对少主不礼。千羽，你少在这儿拿鸡毛当令箭，他这样还少主，一个不知道从哪蹦出来的野种吧。你
我说秦世峰，跟不起你就直说，怎么还开始搞人身攻击了？我举报秦宇故意扰乱圣宝阁拍卖秩序。秦世峰少爷，您有什么证据证明他是故意扰乱拍卖秩序？他刚被秦家认回来不到半年，公司分红都没有发，他上哪来的资格？他就是公然跟我作对抬价，不信你们查查他的账户，看看他到底有没有钱。我要是有钱呢？不可能。这你们要是不查他，我有理由怀疑你们圣宝阁跟这个废品是串通好的，故意抬高拍价来欺骗这些消费者。我申请之前拍过的所有拍品重新竞拍，不然我让你们圣宝阁今天就倒闭。大家肃静，我们圣宝阁在大夏经营多年，一直以诚信为本，绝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我本来不想太高调，但你非逼我打你脸，那我只好满足你了。这应该足够证明我的资产吧？神豪卡，居然是神豪卡！整个大夏都只有两张。哇，神豪卡！没想到有生之年，我居然见到神豪卡。不是假的，神豪卡最低注册金额也要500亿。哪来那么多钱？我怕有钱。秦宇，你敢玩我？我拿500亿跟你玩是你的荣幸，玩不起赶紧滚。秦宇，你不要太得意。这神豪卡说到底是家主的，跟你这个野种有什么关系？我父亲的和我的有什么区别吗？当然有区别啊，因为你就不是家主的亲生儿子，你就是个假冒伪劣的野种。什么？秦宇不是秦家家主亲生的？哟，这是我们能听的吗？秦宇，本来我没想把事情闹这么大，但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你利用我秦家的身份胡作非为啊。放肆，少主和家主的鉴定报告是经过我手，他不可能是假。你跟秦宇联手造假，混淆我秦家嫡系血脉，导致我家真正少主流落在外，秦宇你该当何罪？你有什么证据证明我是假冒的？哼，证据，莹莹把证据给他看。沈莹莹，你偷了我的玉佩。这个是秦家少主幼年走丢时所佩戴的玉佩，之前被贪财的秦宇偷走，但实际上这枚玉佩真正的拥有者是秦宇的高中同学李启明。秦宇啊，好久不见。李启明，几天没见，不当保镖改行当演员了。秦宇，你这个狼心狗肺的野种，高中时我可怜你没爹没妈，处处接近你，你却在知道我身世后故意偷走我的头发和玉佩，还冒充我的身份。要不是石峰少爷善良，我差点就错过跟亲生父亲相认的机会。你台词练得不错，就是演技糙了点，你要是表情再有点爆发力会更漂亮。秦宇，你都死到临头了还敢大言不惭，你知道冒认秦家少主的下场是什么吗？这我还真不知道。没收全部财产，打断四肢，逐出大夏。那这么说来还挺严重的。你要是怕了的话，现在跪下来求我，我可以考虑在家主面前替你求情，让你在被逐出大夏之后的日子里不会那么难。秦世峰，够了。秦月，你混淆秦家血脉，自身都难保，还敢来威胁我？哼，不过我大人有大量，看在你有几分姿色的份上，可以考虑给你个好出路。石峰少爷还有白嫣然那个小娘子可不能放过。秦月，识趣的话现在立马跪下磕头向我认错，你可以死扛，但你背后这两个娇滴滴的美人可不一定扛得住，我就数三个数。三。二。沈莹莹干什么？早就看你不顺眼了，还妄想让宇哥给你下跪赔罪，你也配？我实在忍不了了，这么早暴露会不会影响你的计划？不会，现在收网刚刚好。好啊，
是串通好的是吧？哼，就算你们串通好了又怎样？中州那边已经收到了家主和李启明的亲子鉴定报告，在家主眼中，李启明就是他的亲生儿子。我已经得到了家主的认可，就算你机关算尽，也只能当我的垫脚石。秦玉，等你死了以后，无论是沈莹莹、秦月还是白嫣然，都是有用我的。家主，这下您能狠下心收拾二人，他们不仅想要谋害少主，还想要玷污你儿子。家主，是他，不是我想的，是李启明，李启明威胁我，他逼我的。李启明威胁你？你当我傻？以前看在血缘的关系上，你一直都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现在天人大宝天敢动我儿子，我看你是找死！少主，秦世峰和李启明等人已经被逐出大夏，庄周二房的人已经被老爷惩戒过了。从前你跟我说家主之争会流血，没想到会这么惨。哎，小雨，吃水果。刘爷，莹莹和嫣然呢？刚才还在这儿呢，一转身没了呢。宇哥，我知道你明天要启程去中州，但我和嫣然姐之间只有一个人能陪你去，我不想亲耳听到你说分手，所以你要选嫣然姐的话就去二楼左手边的房间，选我的话就去右手边的房间，无论你选的是哪一个，我都祝你幸福。少主，